跳水锦标赛正在火爆进行中，在此前落下帷幕的十米女子单人跳台的比赛中，全红婵以不到十分的差距输给队友陈芋汐，再度无缘选拔赛的冠军。在这场比赛结束过后，有些情绪比较激动的粉丝质疑裁判刻意压分，保送陈芋汐夺冠导致全红婵错失冠军。现场有个别比较极端的粉丝大声抗议，扬言是裁判在里面做了手脚，质疑这场比赛的公平公正性。随着风波不断发酵，相关的抗议视频甚至登上微博热搜，引起外界非常多的关注。其实全红婵跳得如何，央视解说在本场比赛的直播中早已给出了，从中我们可以明白为什么这场比赛全红婵会输掉。在复盘这场冠军争夺战的时候，央视解说明确给出具体的原因，他们认为全红婵在入水的个别角度方面稍微有偏差，所以最终分数比陈芋汐要少一点点，最终就输掉比赛，丢掉冠军。因此在央视看来，这次全红婵无缘夺冠和别人无关，完全是自己的发挥不够理想，和裁判也根本没有任何的关系。另外一方面，在比赛结束之后接受采访的时候，红姐本人也坦言自己接下来会认清差距，努力提升自己，争取后续取得更好的成绩。她的表态是非常谦逊的。如此看来，不管是官方媒体还是全红婵本人都已经意识到问题，他们并没有责怪裁判，反倒是个别极端的粉丝却把责任甩锅在裁判身上，这种做法是非常不理智，甚至是非常幼稚的。随着事情不断升级发酵，外界普遍对粉丝这种极端的行为非常生气愤怒，难以理解。竞技体育不应该让饭圈的陋习侵扰进来，甚至干扰到教练组以及裁判的判断，到头来对这些运动员的发展没有任何的好处的。包括当天大家可以看到，全红婵在旁边采访听到粉丝闹事之后，一脸的无奈和无助，他除了操心训练的事情，还得被粉丝的事情分神，真是不胜其扰。说实话，如果这些粉丝真是为全红婵考虑，真是为他的未来发展设想的话，最好还是低调一点，专注赛场的表现。其实他们指控的所谓压分或者黑箱操作根本不存在，毕竟这些比赛全国直播，而且这么多的观众盯着裁判，他们不可能做出这些匪夷所思的行为。希望有些粉丝可以理智面对运动员的得失，得了冠军当然该高兴，但是丢了冠军也应该输得起，不要把责任怪罪在别人的身上，好好训练，下次赢回来就可以了，全红婵可以做到的。